有说晾衣架的电线以音响高级的线材出来的声音效果差不多，是真的吗？今天我就配一对英国的喇叭线，一对晾衣架的电线给大家听。其实这两对线的声音差别还是很大。英国线的声音温柔、圆润、宽松的音系，电线的声音生硬、干燥、稳味小。大家就以这个思路去试听，看能否分辨得出来。开播。抬頭望星空一片靜，我獨行，夜雨漸停，無言是此刻的冷靜。笑問誰干那箭？風急風也清，告知變幻是無定。明明是我苦笑卻未停。不信命，只信雙手去撫平，矛盾是無力去暫停。可會知我心裏困倦滿腔，夜難靜，問有誰共鳴？抬頭望星空一片靜，我獨行，夜雨漸停，無言是此刻的冷靜。笑問誰干那箭？風急風也清，告知變幻是無定。明明是我苦笑卻未停。不信命，只信雙手去撫平，矛盾是無力去暫停。可會知我心裏困倦滿腔，夜難靜，問有誰共鳴？